如果你在白桦树上看到这么一团黑乎乎的东西，记得要像图中这位老哥一样，直接把它从树干上掰下来。掰下来仔细看，会发现这团黑色块状物的切面浸透着类似黄金的色泽，这其实是一种非常珍贵的药用真菌，叫做白桦树龙。由于稀有且价值高，有人称它为森林钻石。在俄罗斯，人们更把它誉为白桦树上的生命宝石。不过，白桦树龙可不是随便哪棵树都能长的，它只生长在气候严寒的地区，而且一棵白桦树要经过至少15年风雪洗礼，才有机会长出它来。据说，大约每2万棵白桦树里，才有1棵能幸运的结出这种菌块。它的吃法其实很简单，先把它晒干，然后切成小块，直接加水煮沸，就成了营养丰富的天然饮品。这样珍贵的白桦树龙，你在野外见过吗？